是：一、法兰螺栓 M6×10 1个 ，M6 法兰螺母2个，其扭矩为9正负1牛米。二、组合螺栓 M6×12 14个 ，M6 法兰螺母2个，其扭力为9正负1牛米。三、放油螺塞垫片不能漏装，拧紧力矩35正负5牛米。七、安装机油滤清器及机油泵。一、安装机油滤清器接头，并按20正负4牛米的扭矩拧紧。二、在机油滤清器 O 型密封圈上涂抹适量机油。三、用专用套筒安装，并按35正负2牛米扭力拧紧机油滤清器。四、安装机油泵垫片。五、安装机油泵总成。首先将机油泵转子旋转与曲轴缺口位置对齐，安装机油泵并拧紧机油泵固定螺栓。八、安装气门组。一、安装进排气门油封。注意进排气门油封内侧的安装标记，带 J 或橡胶部分灰色表示进气门油封，带 P 的或橡胶部分黑色表示排气门油封。安装气门油封时，先涂抹机油，再用专用工具安装。安装完毕后，测量气门油封安装高度，其标准高度为进气12.1正负0.08毫米，排气为13.1正负0.08毫米。二、翻转气缸盖，依次插入进排气门，注意安装时气门杆部必须涂抹机油。三、翻转气缸盖，依次放入气门弹簧垫片、气门弹簧、气门弹簧座及气门锁片。四、用专用工具压装气门锁片，先将缸盖放在底座板上，然后压装进排气门。注意，压装气门锁片时，应将气门头部垫好，防止压装时气门本套视频有多位汽修专家经过几十年的时间，收集国内外全部汽车维修资料、视频及维修手册等，资料更新及时，是目前国内汽修知识最全、最新、排名第一的汽修资料网站。本站郑重承诺，您需要的资料这里没有，退全部费用。您看视频后学不会汽车维修，退全部费用。您学的资料不是最新视频，退全部费用。通过视频学习汽修知识，可在短短1到3个月时间快速掌握，自己开店当老板，日进斗金不是梦。